这个今天是本人接任台北市长哦，满一个月的第一次市政会议。那在这里还是要感谢所有台北市政府的同仁，在过去一个月的努力。事实上，我们提出的所谓“百日维新”哦，四年要进，五十年未来的一个台北市的新愿景。那在第一个月的时候，我们是以最快的速度哈在做事。我常常说哈，在我们这个时代哈。不是大的打败小的，不是强的打败弱的，而是快的打败慢的。不过哈，在追求速度的同时哦，也希望它是正确的。也就是说，做好有时候比做得快还要重要。所以在我们在追求速度的时候哈，还是要做各种的修正。那当然哦，开放政府、全民参与哦、公开透明是我们这一次执政的最基本的精神。那我们将来还是会用这种态度哈，继续做下去。那所谓哈执政就是除弊跟兴利的哈，不过我们在除弊的哈真正目的并不是在追查过去，而是说在过去的失败当中，我们有没有学到什么新的经验，那可以在将来做得更好。所以事实上我在所谓除弊的方面哈，也是用这种态度哈来处理。那事实上更重要的，我们有时候是善后的精神呢，就是说有些事情也许过去做得不是很完美，但是我们也没有花很多时间去追究为什么，而是先把这个。补救的措施先做好，那更重要的是在过去失败的经验当中，我们学到什么哈？将来再避免重蹈覆辙。不过我们还是要把最大的力量哦花在兴利。OK， 那整个台北市的愿景哦，我想在我们百日维新的时候哦，第一波在公布我们这一百天做哪些事情的时候，我们再来就会公布说我们对整个台北市未来四年的一个执政的愿景哦，在到时候会。会有比较清楚的这种图像来跟大家报告。总之，我们要实现一个开放政府、全民参与、公开透明的政府啊，这就是我们的目标了。那也希望台北市可以成为一个宜居的城市。那我本来就不是一个很圆融的人的哈，那也常常。人家说哈，这个科批语录里面哈，里面这个失言的部分比。讲的太多了，哈。那不过我想是这样的哦，有错就改嘛，哦。那我大概最近要被我的幕僚哈送去上那个什么外交礼仪课，所以反正有错误就改了哈。那我们是不会用这种隐藏避讳的态度了。那希望之后在整个台北市哈，把我们也是一样，希望把台北市把过去有的过错。这种失误啊，一样一样改掉，让台北市可以称为一个更好的城市，大概就这样。谢谢各位。